哎呀，老师，你尝一下嘛，那个是我们的小面条了。如果说你吃了觉得不好吃，面钱我给付了。哎，你那个人真的是，哎，还有点香哎。你吃一下嘛，妈妈拿来的，安逸馋了的。尝一下呢。喂，又麻又辣的，你那个放些啥子哦？你看嘛，那个都是我们的香料重庆小面条了，里头辣椒、花椒、榨菜、芽菜、油盐那些啥子都配好了的，而且都是我们老重庆面馆的配方，安逸得很嘛。哎，真的还可以。啷个卖嘛？你那个那个一桶的话39.8块，39.8呀！来，给我来一桶，给我来一桶。以后哈，老师你还可以直接到我们网店卖，我们给你送起过来。你们网店叫啥子名字嘛？就搜香料都得行了。要得要得。哎呀，都怪旁边没给大家说得清楚。我们香料重庆小面条呢，除了做面之外，凉拌呐、打蘸水啊、炒回锅肉啊、煮麻辣鱼啊，统统都得行。而且我们现在有9种不同的口味，辣的、不辣的、麻的、不麻的都有。赶紧来我直播间带一桶回去高一下嘛！我旁边做的从来都不是一桩买卖。我想要把香料小面条当做我的终身事业。我想做的是，不管你走到哪点儿，都忘不了的那一口重庆味道。味道好不好吃嘛？巴适，安逸得板。好吃，一定辣，来了，非常好吃，很好吃。太好吃了，太好吃了，真的是多少次。我们就是特意来吃这个小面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好吃吗？好吃很。好吃可以，真的好吃。啊，味道还可以，真的还可以。我其实香料已经买了很多，我家里已经买了好几桶了。送买个来条朋友。明明只是调味酱，但它可以用来煮面、拌饺子、拌凉菜，它都是重庆小面调料。恁个一桶都是1公斤，一家人能吃个8月，味道都是调好了的。煮面的时候直接舀一瓢羹儿，都可以吃到正宗的重庆小面了。现在厂家做活动，赶紧来直播间抢哦！还真不是我吹哈，自从买了那个重庆小面调料之后，我再也不想到外面吃小面了。它特别的香，而且很方便。没有时间做饭或者不会做饭的，选它就对了。用它来拌面、拌粉儿、拌凉菜都可以。这桶小面调料已经是我回购的第2桶了，真的很好吃。这样一桶2斤，可以吃好久了，真的建议大家可以陪着我去试一试。早上起不来，晚上又不想点外卖，那就像我能够煮一碗麻辣小面噻，只需要2-3分钟就能搞定了。先烧一锅开水，然后把我们的小面调料放在里头。放了我们的小面调料，其他啥子佐料都不用加了哟。里头是给大家把辣椒、花椒、榨菜、芽菜、油盐那些统统都配好了的。喜欢吃葱的可以往里头加点葱花，掺点面汤，再把面条煮好了挑进来就得行了。你看我的碗面条，就跟你在重庆面馆吃的一样香。喜欢吃正宗重庆味道的朋友哈，真的可以试一试，巴适得很嘛。我旁边做的从来都不是一桩买卖。我想要把香料小面条当做我的终身事业。我想做的是，不管你走到哪点儿，都忘不了的那一口重庆味道。味道好不好吃嘛？巴适，安逸得板。好吃，一定辣，来了，非常好吃，很好吃。太好吃了，太好吃了，真的是多少次。我们就是特意来吃这个小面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好吃吗？好吃很。好吃可以，真的好吃。啊，味道还可以，真的还可以。我其实香料已经买了很多，我家里已经买了好几桶了。送买个来条朋友。